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秦鹏观察》。在美国大选的关键时刻，拜登对川普进行了神助攻，这是故意的吗？其他摇摆州的选举结果进行预测，蓝墙州正在倒塌，阳光州颜色更红。在战场州之外呢，这两个州的表现可能会让选举提前定局。还有一个呢，很多人关注的话题，第一千金伊万卡去哪里了？首先呢，要向新老观众朋友们呢通报一下，就是从下周开始，秦鹏正经观察将只在干金世界播出，请朋友们呢在评论区关注我的干金世界账号，谢谢。那截至10月29号，美国已经呢有超过5200万人提前投票了，大约占了2020年1.58亿总统投票数量的1/3，其中呢。注册民主党人大约是39%，注册共和党人大约是36%。由于呢，共和党人习惯在选举日当天投票，这样的数据意味着川普取得总投票数量优势的可能性更高一些。但是呢，在关键摇摆州，那川普呢大多以微弱多数占优。虽然呢，和2020年拜登在关键摇摆州呢都以超过5%的民调领先，然而。由于呢，现在都是在误差的范围内，所以每个摇摆州的结果可能都会要到最后一天我们才能知道。而就在这个关键时刻，双方的候选人还在拼命在摇摆州推票的时候，现任总统拜登呢给队友背后捅了一刀，也给呢川普递了一杆枪。那就是呢，拜登在批评一个搞地域控的喜剧演员的时候，说川普的支持者都是垃圾，garbage。这就让民主党的支持者都很震惊。CNN 的主持人们纷纷说，称某人为垃圾是令人厌恶和可恨的，是非常粗鲁的行为，不适合在电视上分享。而 MSNBC 的主持人布热津斯基，甚至呢，林肯计划的这个叫瑞克·威尔森，也都出来谴责这种过火的言论。那事后我们看到呢，是拜登是紧急的出来澄清，而白宫呢还表示说，造成骚乱的原因之一是一个撇号，就是呢伤害却已经造成了，而且还在继续的发酵。而这个呢也不是拜登第一次失言了，上个周他在谈到川普的时候说，我们必须把他关起来，lock him up。那最近呢，川普呢是穿着垃圾工人的制服露面了。他宣称说：“我首先呢必须说，2.5亿的美国人不是 garbage。那从选举的角度来看，这个事件不仅会让川普摆脱了喜剧演员造成的麻烦，还可能帮助他催票。所以这两天呢，很多人也都在猜测，拜登到底是口误呢，还是故意的？那他肯定是对把他拉下马来的贺锦丽在添乱呢？”那从目前来看呢，拜登的儿子亨特可能会因为非法持枪被判刑。川普之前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已经明确表示，可能会赦免这个坏孩子 （bad boy）。而作为呢限制枪支的支持者哈里斯，极大不可能是会这么做。当然，真正的答案可能呢也只有这个拜登自己才知道了。那川普呢，实际上他还利用这个机会呢，也在展现大度，同时呢。嘲讽民主党在隐瞒拜登记忆力的真相。他说：“请原谅他，因为他不知道自己说了什么。”那我们呢，再做一下这个七大摇摆州的预测。那虽然呢，现在只剩下了这个短短的几天时间，美国大选依然是好戏连台。可是呢，根据这个民调、提前投票、历史记录以及不同战场州的一些独特的情况，我们目前已经是大致可以呢预测出今年的选举结果了。川普获胜，现在大局已定。而对七大关键摇摆州，我的基本判断呢是阳光更红，蓝墙倒塌。那今年的摇摆州呢有7个，包括宾州、密歇根州和威斯康辛州，这3个也被称为是铁锈带州。同时呢，因为他们大部分时间都会集体投票，是呢民主党获胜的关键，所以也被称为是蓝墙州。此外呢，还有4个阳光地带州：亚利桑那、乔治亚、北卡罗来纳州和内华达。
这七个州的总人口是6100万，共有呢93张选举人票，其中呢宾州拥有19张选举人票，在摇摆州当中的数量最多，被认为是兵家必争之地，有得宾州者得天下的说法。所以呢，过去几个月双方是都投入了重兵以及数量惊人的金钱，比如呢贺锦丽在这里呢抨击川普是限制女性的堕胎权，而川普在巴勒特第一次被遇刺，后来呢又回到了这里进行集会。马斯克每天抽奖100万美元签署支持宪法权利的信，把前3天的开奖的名额都给了宾州。贺锦丽和川普呢关于麦当劳的口水战也是在这里展开。宾州呢也被认为是美国的缩影，多元化的经济结构、人口结构、大选方面的一些特点都和整个的美国惊人的相似，比如该州的人均收入和美国平均值接近，白人占多数，黑人呢是占了11%，而全国大约12.3%。在两个大城市费城和匹兹堡，大部分人支持民主党，而其他广大地区则是共和党的天下。从民调来看呢，双方的差距极小，川普只领先了0.1%，在误差范围之内。所以呢，为了夺取宾州，双方正使出了浑身解数。民主党人盯上了红色县里的大学校园，而众所周知，高学历的美国人更倾向于民主党，而共和党人呢，则试图寻求一个神秘的族群——阿米什人的支持。中文圈呢，一直有一个流传甚广的故事：2020年，像隐士一样生活几乎同步过问政治的阿米什人，得到了神的启示。纷纷地赶着马车呢去给川普投票，但事实上，这个族群的投票人数还是少得多。宾州呢目前约有92000名阿米什人，其中一半聚集在兰开斯特县。2020年，兰开斯特的约3000人投票，其他地方是几百人。不过呢，今年对共和党人是有一个很好的契机。1月份，阿莫斯·米勒。农场呢，因为出售未经高温消毒的牛奶，遭到了突然的搜查，成为了一个轰动一时的事件，也成为美国文化战争的中心。所以呢，共和党人计划今年在阿米什群体当中推出最多20000张选票。而既然呢，宾州对双方都如此的重要，是非当然也最多。2020年，这里爆发了系列选票争议事件，而今年。纷争呢也已经开始了，比如马斯克被起诉100万美元大奖，违反了该州不准私自开设赌场的规定，而共和党呢则向最高法院提起选票方面的诉讼。10月29日，川普又在推特上说，当地出现了几千份可能存在欺诈的选民登记表和邮寄选票的申请表类。而在此之前，兰切斯特县呢被发现是持有2600张的假选票和表格，且全部呢是同一个人填写的。从全国来看，10月28日，华盛顿州和俄勒冈州发生了3起投票箱的纵火案，几百份的选票被烧毁。而这一幕会不会发生在宾州呢？谁也不知道。所以，对于这样一个摇摆州呢？几千张选票就可能会决定结果。我呢对宾州竟然大选结果能否顺利的进行不很看好，我们呢是先放到一边去。铁锈带的另外的两个关键州是密西根州和威特康辛州。2016年，川普成为1988年以来第一位赢得密西根州的共和党人，而威特康辛州是传统的蓝州，除了呢2016年以外，该州都投票给了民主党。目前呢是哈里斯领先0.5个百分点。不过呢，我认为说今年在威特康辛州蓝墙可能会倒塌，因为从民调显示，犹豫不决的选民普遍倾向共和党。而今年夏季，共和党也在该州举行了全国代表大会。大家呢可以看一下我们的2张呢民调示意图，这是关于5大话题的民调：就业、经济、犯罪、外交以及呢非法移民问题。在摇摆州当中，威斯康辛州非常特殊，这5大话题呢尚未决定的中间选民都非常明显的更加倾向于共和党，
所以呢，我预计贺锦丽将输掉威特康辛州。在密西根州，尽管之前的民调显示，哈里斯领先，但是最新的爱默生学院民意调查，还有 Real Clear World 这个一项呢新调查发现，49%的人是支持川普，48%的人支持哈里斯，2%的人尚未决定，1%计划投票给第三方候选人。密西根州呢，传统是偏蓝的。2020年，拜登赢了15.4万张选票，但是今年，川普呢有两个重大利好的消息：一，上周末，穆斯林和阿拉伯裔呢是宣布支持川普，这是一个很大的人群，有24万人啊，即使一半合格的选民投票，也有呢10万张。二，自2020年大选以来，密西根州首次实施提前现场投票。并且开始允许人口超过5000人的辖区在选举日前8天开始处理和统计邮寄选票。较小的辖区呢，可以在11月5日的前一天进行。该州的官员呢，希望这些变化呢，将使该州能够比呢2020年是更快的报告结果。这个呢，我认为是有利于共和党的。当然呢，也有对呢民主党利好的消息。一，最高法院是驳回了另一个总统候选人小肯尼迪要求将名字从密西根州删除的请求，所以直到今天，他的名字还是在选票上，而这个就可能会分散川普的选票。二，对共和党不利的另一个消息是呢，四个关键县今年是发生了变化，其中呢，沃基肖县传统上是红色，但是橙色已经大不如从前了。这个县86%是白人，47%的居民拥有学士学位，家庭的年均收入超过10万美元，而都大幅的是高于全国的平均水平。而围绕呢密尔沃基的三个县，沃基肖县、奥多基县和华盛顿县呢，联合起来呢有一个说法叫做“哇三县”。虽然呢同样传统上是为共和党所有。但随着选民教育程度的提高，共和党的优势也在缩小。那综合呢这些因素，我认为呢就是穆斯林和阿拉伯裔转向是最关键的。密西根州呢今年可能会被川普拿下，但竞争也会很激烈，值得呢是特别的关注。我们再来看呢是阳光四州，我认为其中的北卡现在提前落下帷幕了。10月29日，哈里斯团队从北卡撤回了200万美元的广告支出，这个被认为是民主党人看到了提前投票结果的严重的恶化。北卡呢拥有16张选举人票，自2008年以来，民主党人从未赢得该州。2020年，川普呢曾以7万票的微弱的优势赢得了该州。最新的各主要平台的民调显示呢，川普领先哈里斯的优势1%到2%。那今年在北卡，民主党一方呢是遭遇了10月惊奇飓风海伦尼过境，那么让北卡至少95人丧生。身为副总统的哈里斯当时参与了灾后修复工作，但共和党一方抨击了拜登政府救灾不力，以及呢联邦紧急事务管理局FEMA的这个腐败。川普呢和女儿伊万卡也分别出现了在那里。马斯克呢还捐赠了一批星链，帮助恢复交通讯。那说到这里呢，我们也来回应呢一个很多人好奇的话题，就是伊万卡去哪儿了？他还会出现在川普的竞选活动当中吗？答案呢是他现在是忙着相夫教子做生意。那再次出现政治选举当中的机会，用他的丈夫贾里德·库什纳的话说是零。那库什纳呢还说，他的妻子在离开华盛顿时就做了出了决定，他将结束人生的这一篇章，还说呢他的表现非常稳定。好了，八卦完了，我们再回到呢北卡的提前的投票数据，真的是让外界大开眼界。截至呢10月28日结束，已经有310万张选票。这个就相当于近40%的合格选民与呢2020年相比，民主党选票减少了35万张，其中共和党占比优先为34.14%，民主党和无党派选民则分别占据
3.03% 和3.24%。而众所周知，民主党人更倾向于是提前投票，共和党人倾向于选举日当天投票。到了10月30日上午，趋势更加明显，提前投票337万张，大约占预期投票的选民的62%。因为呢，有些合格选民是不投票的。那民主党是落后了42,276张选票，也就是说呢，北卡基本上已经花落共和党了。我们呢再来看这个内华达著名的这个世界赌城，这拉斯维加斯所在地。前几天呢，哈里斯还住在著名的大圆球买了广告。那克拉克县是拉斯维加斯的所在地，全县占到了内华达州3/4人口，是决定性的区域。这里的经济呢是以博彩旅游业为支柱，对经济大环境非常敏感。有一句谚语叫，如果美国只是感冒了，内华达州就会得流感。川普呢和哈里斯今年的经济政策里边都提出了取消呢这个小费的这个税，被认为很大程度是就是针对内华达州展开的竞争。内华达州的选民受教育的程度普遍不高，只有28.7%拥有学士学位。川普呢对经济本身的擅长，在无大学学位人群当中的优势，预计呢会体现出来，帮助他获胜。从提前投票来看呢，共和党目前也占优，已经有774,026名选民投票，约占了预期选民的56%。昨天，共和党的优势呢增加了2,698票。优势累计是达到了42,796票。克拉克县共和党人目前呢是比民主党有11%的投票率的优势。那乔治亚州领先民调机构内特西弗尔的最新的平均支持率显示呢是前总统川普以49.3%对47.4%的优势险胜哈里斯近2个百分点。而其他的民调呢也是川普明显的占优。那提前投票的信息也对呢共和党有利。乔治亚州的选举官员表示呢，由于提前亲自投票和邮寄选票比例如此之高，投票站呢在11月5日的选举日可能会成为鬼城。那截至周三的上午，该州呢已经有近310万人是亲自投票，还有呢20万张邮寄选票被接收。州务卿营运长斯特林表示，45.4%的选票率呢，约为2020年总投票率的2%。他说呢，选举日它有可能呢会成为一个鬼城，我们的投票率很可能会创造历史新高。那如此高的数据，它和共和党今年推动提前投票有极大的关系。另外呢，从人口看，黑人选票占到了乔治亚州全州选民的1/3。在亚特兰大比例更是高达47%。那根据出口民调，拜登2020年在乔治亚州拿下了88%的黑人选票，川普只拿下了11%。但是到今年，川普在黑人选民当中获得了25%的支持，而贺锦丽仅为呢73%，相较4年前的拜登是大幅的下滑。今年对共和党的另一大利好是5月份。乔治亚州的州务卿坎普签署了法律，要求所有县在投票结束1小时之内公布缺席投票和提前投票，佛罗里达化了。这个就意味着说，选举日晚上8点以前，约80%的选票将被报告，而剩下的选举日投票呢，将需要是几个小时。但是值得赞扬的就是，乔治亚州在确保2020年不会重演。那亚利桑那呢也被称为大峡谷之州，民调对川普是非常有利。2020年，拜登仅以10,000多张选票赢得了该州，远呢低于1%。不过呢，民主党在最近的2次参议院和国会选举当中占优，同时也占有该州的立法机构。同时呢，长期的人口变化，最大的城市凤凰城周边在快速城市化，带来了大量科技工作和受大学教育的移民涌入的这个经济繁荣，以及相对年轻的拉丁裔选民不断上升的政治影响力，已经呢是曾经的人口结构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但整体来看，今年呢胜利的天平正在倒向川普，
亚利桑那州的州务卿的数据显示，共和党在选民登记方面拥有坚实的优势，大约35%的选民登记为共和党，34%的选民登记为无党派，29%的选民登记为民主党。那亚利桑那州呢，还受到了通货膨胀和住房成本上涨的这个严重打击，而移民是这个边境州的首要的考虑因素。这几点呢，都对这个共和党有利。从早期投票数据来看，目前也是明显呢有利于共和党，所以呢，我预计川普呢会获胜。那以上呢就是我对七大战场州的这个预测，大家呢有什么看法呢？也可以在评论区写下来。2020年，美国大选经历了前所未有的纷争，所以很多人可能想了解，今年是不是会提前知道选举结果呢？而从目前来看呢，最快周三，最晚周五就会知道。其中呢，宾州的阿勒格尼、比兹堡所在地和费城等主要的县已经呢是投入了大量的资金在购买新投票机，并且增加了更多的人员来帮助处理选票。所以呢，一般预计呢，宾州98%到99%的选票可能会在呢周三的上午完成计票。另外两个蓝墙州，99%是威斯康星州，95%密西根州，可能呢也会在周三结束。所以最快周三的中午，三大蓝墙州呢就可以呢预测结果。而另外两个阳光州，乔治亚和北卡，据说呢是出了名的点票快。除了呢，2020年午夜之前都能搞定。而亚利桑那州 NBC 呢称，关于通常情况下在选举夜之后呢，仍有多达20%的选票需要计票，主要呢就是迟到的这个邮寄选票。内华达也呢一样的拖了，也就是说大家可能周三的凌晨无法知道结果。但是请注意这个但是，今年大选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发生，因为在弗吉尼亚州，川普的优势正在显现，在新罕布什尔，也有人讲呢，还有这个新墨西哥州，川普和哈里斯的差距也在变小。那最后几天会不会出现奇迹呢？也让我们呢是拭目以待。那我个人呢是预计今年的弗吉尼亚州呢很可能会翻红，该州呢有13张选举人票，如果被川普拿下，那我们今年就只会呢经历一个大选日，而不会呢再出现让人头疼的大选州了。好了，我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再说一下呢，我是计划在下周开始秦鹏政经观察将只在甘真世界播出，所以呢请大家呢关注我的甘真世界账号，谢谢。